Hello，大家好，有没有抄底？这两天真的是大起大落。周一布伦特原油早晨大涨，晚上暴跌，股市也一样，上午韩国熔断，台湾暴跌，晚上美股就涨了。英伟达、EWY、台积电、阿斯麦大涨，事情变化的太快了，要涨要跌都靠川普的一张嘴。经常追我的影片的朋友都知道，我这两天一直在喊，跌了就是机会，有暴跌才会有暴富。我在这种暴跌的情况下从来不斩仓，因为我不会害怕，反而有点像圣诞节大采购一样。接下来我会告诉大家现在的市场正在发生什么，还有未来的方向，也讲一下贝莱德暂停赎回的这件事。有人说这是流动性危机要来了，这件事我比较知道，因为我之前的工作就是跟贝莱德这种私募基金进行交易的。注意，本影片提到的股票代码和 ETF 全是我个人的投资笔记，不代表投资建议，你要自己研究，谨慎投资。我上一集讲过一个指标，叫做标普100恐慌指标 VIX。VIX 最近表现是非常诡异，它没有像2025年4月的时候涨到60，而是在周一涨到35之后迅速回落。这个就说明市场对于这次战争的事件认为它是一种短期的波动，而不是一种长期可以持续的风险事件。所以我在之前的节目就告诉大家，现在再投资原油，那赌性就非常高了。我自己的策略就是在大跌的时候用平均成本法持续买入跌得比较狠的科技股。我为什么可以这么判断？因为主要原因就是这次战争的暴跌和上次川普向全球征税的导致的暴跌，他们其实的逻辑是一样的，所有的结果基本上就在川普的一张嘴上。他说贸易谈判已经达成了这股市就反弹，而这一次他说暗示这个战争要马上结束了这个油价就开始暴跌了，股票就是开始反弹。有人也会问，这个伊朗如果长期封锁霍尔木兹海峡怎么办？这个石油不会涨到200元以上吗？首先，伊朗是无法长期封锁这个海峡的，它的海军、空军已经没了，导弹和无人机的发射能力已经大部分被摧毁。川普在最新的讲话中也提到，只要伊朗发射导弹，美国的卫星立即可以定位到他们的方向，而且5分钟之内，美国的导弹就可以直接发过去，摧毁它的导弹车。而伊朗自杀无人机的威胁也很快会解决，这个大家不用担心。川普讲完话，马上今天就发帖文说要警告伊朗，如果再阻碍霍尔木兹海峡，就会遭到20倍以上的攻击。他的计划是在24小时内摧毁伊朗全国的发电厂。如果伊朗电厂都被炸没了，那伊朗全国马上会陷入瘫痪。再加上以色列之前袭击的伊朗油罐和炼油厂，伊朗将失去所有的能源，他们自己的工业生产甚至粮食生产都会遭到威胁。川普的这些话就直接给市场提振了信心，尤其是他暗示战争很快就会结束。第二个，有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其实霍尔木兹海峡现在已经有油轮开过去了。美国能源部长莱特接受采访的时候就说，已经有一艘大型油轮顺利通过海峡，而且完全没有问题，能源很快就会流动起来。现在我们看一些航运系统，它是没有油轮通过，但是其实这些油轮是关闭了应答系统，偷偷开过去了。而伊朗也是用这种方式偷偷的往海外运油，他想用油来换资金，给这些革命卫队发工资。但问题是，这两天美国已经发现了他的影子油轮，所以昨天开火打沉了3艘伊朗的油轮。而且最新的消息，美国3架 B-52轰炸机已经降落了英国的皇家空军菲尔德基地。这几天加完油，补充好重型炸弹之后，就会加倍轰击伊朗的地下设施。而接下来的目标又主要集中在伊朗的工业设施，尤其是无人机、导弹、军工制造基地。因为昨天美军已经炸了伊朗的伊斯法罕的自杀性无人机工厂，只要继续打掉无人机工厂，霍尔木兹海峡就很快会开放。另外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就是乌克兰的反伊朗无人机这个效果非常好，马上就会送到中东地区，1个月可以生产5万架，中东土豪美军都会大量采购。这就说明伊朗的无人机威胁将会越来越少。现在还有一个消息就是伊朗选了哈内梅伊的接班人，他的儿子穆吉塔巴，这个子传父业要当最高领导人。而这个事情刚宣布几分钟，就空袭了穆吉塔巴，没把他炸死，据说是重伤昏迷不醒啊。现在伊朗举行了一个效忠穆吉塔巴的仪式，只能抬出一个纸片人。而伊朗发出的穆吉塔巴的讲话的影片好像是 AI 做的，因为他的光影细节和他爸的影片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这个和我之前的判断一样，这次战争很可能会很快结束。这次战争不会演变成80年代的石油危机，主要是因为这个美国它已经变成了石油最大的出产国，每天出产1400多万桶，和页岩油加起来一共超过2000万桶。
它几乎是相当于沙特和俄罗斯的总和，而且再加上委内瑞拉送过来的石油，那就更多了。所以现在做多石油的朋友要注意啊，这个阿祖快收手吧，不要跟川普对着干，还是买他支持的美股啊。在这里我正好回答一个朋友非常有代表性的留言，他说他每次看到暴跌新闻就忍不住恐慌抛售，结果卖完了以后又涨回来，反复被割韭菜，痛苦不已，感觉自己在赌博，最后还被家人骂。他想问这种情况是怎么办？而且还有很多朋友在问遇到这种暴跌是先卖出还是等跌一跌再买入呢？我自己在这种暴跌是从来不会卖的，我一定会保持现金流一直买入。因为我在买入这些股票的时候，在第一刻就知道这些公司是做什么的，它的收入是怎么来的，而且我知道石油上涨或者是发生什么情况，对于他们来说都是暂时的。台积电可能会减产，但是他们在开工的时候会加倍加班，而且不会倒闭。谷歌、英伟达、沃尔玛可能会有一点影响，但是基本是没问题的。如果你自己不知道买的公司到底是在做什么的，这种突发情况、战争或者是什么危机，到底对它有什么影响你就会恐慌。如果这个时候你短期买卖，那你就是在赌博。赌博人看到跌就会慌，因为他不知道自己赌的是什么。现在我也知道很多人有一个更现实的问题，就是我全仓了，没有子弹，跌了，没钱抄底怎么办？这个第一个就是不要卖，因为你已经全仓了，最坏的操作就是在底部割肉。市场跌的时候，你唯一做的就是不要动不动就是赢，因为它反弹会非常快。如果这个时候你提前卖了，你是根本赶不上反弹了。你稍微不看这个手机股票，一下就涨了10%几。然后呢，就是第二点，就是下一次你肯定就明白了，不要全仓。每次涨10%，你就自己做一个计划，拿出5%来存起来，任何时候都不要动，直到等到下一次大跌。大跌每年都会有而且每到2到3年，美股大盘就会跌一次15%，而每到3到5年，这个美股就会大跌25%，这个就是规律。美股现在已经涨了3年了，它跌个15%、20%都是正常的。这个时候你就应该买，买完了这美股肯定会涨回去的，这个你放心。这个是标普几十年的经验这个线大家看一下。有人问美股为什么一定会涨回去，这是一个比较长的基础知识，你持续追我的影片热推我的影片，我就会给大家讲。如果在未来我们真的遇到了史诗级大跌怎么办？一跌跌1年多，这个我并不担心，因为现在的信息还有政府救市的手段非常多，它涨回去也非常快。但是如果你担心的话，你就要提前为自己规划好方案。我告诉大家一个方案，就是职业投资者他不上班专门做投资的方案，就是拿出20%的资金专门做分红 ETF。 我之前讲过一个 ETF GEPI， 它每年有大约 8.16% 的分红，一年12次，每个月都派息。今天我还给大家讲一个更厉害的 ETF， 叫做 QQQI， 一年也是派息12次，而每年的股息是 14.21%。 大家注意，这些股息不是固定的，它会波动，但是它可以为你每个月提供固定的现金流。而且大家看他们的这个走势，最近股票大跌，他们下跌的幅度也不是很大，防御性非常好。所以如果你全仓了又担心股票大跌，那这个分红型 ETF 可能是你比较好的备选方案，因为它可以每个月给你持续的现金流。也有很多退休的朋友也喜欢买这种的 ETF， 因为每个月都有一些养老金可以拿着花。还有的朋友留言问我现在没有钱投资怎么办？那怎么办？这个没有钱投资，我建议你现在最紧急的事情不是立刻学习投资，而是马上学好英语，苦练英语，然后在网上用 AI 远程接单，赚美国人的钱，加班加点，找出一种制造现金流的方法，而且制造这个现金流的速度要比别人要快。否则你就靠着几万块钱的本金，这个什么时候才可以通过投资来翻倍？你要用非常小的本金来翻倍，就要承担非常非常大的风险。有个方式就是变成一个专业的交易员，专门交易一些10几亿美元市值的中小股票那种几天翻倍的，但是几天也会跌到 50%。 这种交易员都是投资高手，而且只适合美国的朋友，因为我们现在都住在亚洲，晚上又不能熬夜看股票，所以这个对于亚洲的朋友，这个方案比较难。我们的频道有很多投资的新手，对于这种朋友，我的建议就是先买点 SPY、VOO 这个标普500指数，或者买一个纳斯达克指数 QQQ。
你自己练练手。这些 ETF 都是全世界最好的公司，这些年平均下来，每年的投资收益率都非常高。跌了你也不怕，因为它是一大堆公司，它不是某一家公司倒闭了，这个 ETF 就完了。这个好处就是跌了你敢补仓，它总会涨回来。有的朋友还留言问，这个 QQQ 和 QQQM 有什么区别？它们基本是没有区别的，大家都是投资纳斯达克100指数。但是我建议买 QQQ， 因为 QQQ 每天的交易成交额都是500多亿、800多亿，流动性非常好，这个买卖的点差非常小，你可以做波段，当天买当天卖。但是这个 QQQM 它每天的交易量只有20亿左右，流动性一般。虽然管理费便宜一点，但是这个要买还是要买大基金，比较保险。中级以上的选手买个股的，我的观点和以前讲过的一样，这个战争很快就会结束。跌的猛的什么 AI 供应链、AI 芯片、英伟达、芯片制造、台积电、AI 电网、JEV 等等的，他们的基本面都没有变，我都补仓了，有的补得早，有的补得晚，但是一直在补仓，没有卖出任何股票。我现在唯一卖的就是在战争的第一天，把黄金矿场 ETF JDX 给卖了，用它的钱进行补仓。这个只是结构性调整，在未来我还会把它买回来的。现在市场上还出现了另外一个新闻，就是贝莱德禁止赎回旗下私募基金的这一个限制赎回事件。很多人就问，会不会发生美国股票的流动性危机？次贷危机是不是要来了啊？不要慌，我给你讲一下这个事儿，我非常熟悉。因为我以前做机构投资的时候，就和贝莱德这种私募基金打交道，对他们基金的结构非常熟悉。我做的业务叫做 Fund Financing， 基金融资，就是给贝莱德这种私募基金融资的。不知道观众里面有没有人做过啊？这个圈子非常小。贝莱德这种私募基金想给其他的企业贷款，我们就帮他先垫款，等他的投资人主权基金或者是养老金给他们资金的时候，他们就会还给我们，我们收一块利息。在做这些融资的业务的时候，我就发现这些私募基金的结构设计一般都非常复杂各种的内部的嵌套主要的原因就是它里面的资产风险都非常高，里面大多数都是一些大银行不给贷款的企业。现在的新闻就是贝莱德这些金主们，他们不相信他们底层资产的质量，所以要提前赎回。这个私募基金叫做 H-Land， 一共260亿美元的规模，它里面的贷款价格是十几个点的美元。大家可以想一下，一个企业它不去找银行借 4%、5% 的贷款，而去找这种私募基金借这种高利贷，而且这个结构非常复杂，这个就说明这种企业也不一定是什么好企业，本来抗风险能力就非常弱。而贝莱德旗下的这种暂停赎回的基金，它投资的都是一些什么教育软件、什么数字安全、医疗、制药等等的非常高科技轻资产的公司。这些公司一般都会给贝莱德做股权质押。但是现在 AI 对这些数字安全、软件公司甚至是医疗研发冲击非常大，最近美股软件股也大跌，所以这些基金贷款的这些底层企业，他们的质押物这些股权价值也跟着大跌，所以这个投资者一下就怕了，要求赎回。但是这种贷款一般都是3到7年的，你突然要从中间的赎回，这个企业也没有钱还你款所以贝莱德就说禁止赎回。这件事搞得贝莱德股票大跌，也拖累高盛、摩根大通这些金融板块，而且未来美国还是继续降息，对黄金是利好的，所以对他们的打击也非常大。金融企业的利差会慢慢的减少，所以暂时不要投资金融板块。从这些私募基金的底层资产来看，这种投资是高风险高收益的，它投的都是高科技软件的这种的板块，它不会对整个金融市场做出冲击。和次贷危机不一样，08年次贷危机的底层资产都是个人贷款，而个人贷款一旦恶化，就说明整个市场它在崩塌，这个就是系统性风险。而现在还没有到这个地步，未来 AI 可能会有冲击，但是也会创造更多的岗位，出现系统性危机的可能性也是有的，但是现在还没有到那个地步。这个时候如果你退缩，不承担点风险，继续投什么 AI 的产业链，那你能投什么分红型 ETF 吗？太保守的也不行，是吧？要分散一下自己的资产，你可以投一点科技股，然后再买一些分红型的 ETF， 每个月能有点收益，这些都是非常好的策略。所以现在的主线还是 AI 投资，大家要排除这些市场的噪音，主要方向还是投资 AI 为主的产业链。接下来的方向就是那种不被 AI 颠覆的资产，华尔街把这种资产叫做 Halo，
Heavy assets, low obsolescence， 重资产低淘汰率。这个投资方向我之前也点过，美国基础设施、AI 芯片、必须的材料工厂、电力电源等等。如果大家喜欢我继续讲这个发财系列，请订阅，打开小铃铛，我会免费整理一下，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黑楼投资。大家对着这个方向投资，在未来的2到3年，基本方向不会错的。所以现在总结一下，这个市场未来可能还会大跌，但是下跌就是机会。如果你还没有美股账户的话，你又错过了一次机会。没有开木木美股账户的朋友，记得使用我视频下方的链接开户入金。美国用户入金2000美元可以获得100美元的英伟达赠股，入金10万美元可以获得1000美元的英伟达赠股。前2个月还能享受年化 8.1% 的现金利率。新加坡用户入金1万新币可以获得价值300新币的奖励，最高可获得价值1100新币的福利。马来西亚、加拿大、澳洲其他地区的观众都可以点击我视频下方的链接查看当地的新客福利。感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